我上个月烤鸭烤的不是挺成功的吗？于是这个月我飘了，我又花重金买了个烤乳猪的配方，寻思试试这玩意儿在家能不能烤明白。这配方第一页赫然写了4个大字叫皮不能破，但我选择了选择性失明，因为剔骨实在是太难了。后来我干脆自己制定了一条标准，就是所有在我手里处理过的猪，只要它身上的口子少于我手上的口子，那烤完之后我认定它就是一只好猪。然后我们还改造了一下狗聚德的烤炉，想取一些整砖，但光靠锤子效率非常低，就只能找一些有棱角的地方磕水泥。我是万万没想到啊，生活不光磨平了我的棱角，这回他还偷摸带走了房东的墙角。完这猪烟差不多了，就可以穿串了。但是呢，现在是这样的，我们希望给它烤成这样，找了一圈，发现最适合这个尺寸呢是胖的胳膊，但是着急用也来不及给它卸了，就买了一卷石膏绷带，只能拿它套个拱形模具出来。但是第一次也没什么经验，一不小心给石膏缠死了，索性就直接把脖子也给它缠上了。那天直播好多人都问说小胖到底咋了，其实咋也没咋地，就是气氛到了，不缠上总觉得心里空落落的。我还做2盒烤榴莲，等会儿夹着烤乳猪一起吃。然后这猪风干的差不多了，就可以开始烤了。我看好多视频都是让一直这么举着烤，问题这猪10来斤呢也举不动啊。主要前2天做猪生面刚交代了下半身，今天眼瞅俩胳膊也得扔着，好家伙，这现在吃个饭怎么这么难呀？我们一共准备了2只猪，原本是打算1只烤光皮儿，1只烤麻皮儿，结果最后2只都烤成了糊皮儿，但这一点都不耽误它好吃。来个小猪腿再蘸上酸辣酱，我天哪，给我香的一愣一愣的呀！然后我看人吃烤乳猪，最后都得摔个盘子，但我也没舍得。不过该有的仪式感还是得有的。我散布了一圈之后，决定把小胖的石膏锤了。敲完这一锤，我们的夏天就结束了，因为现在哈尔滨晚上已经不到10度了，这才8月份呢，太他妈不尊重夏天了。我前2天看纪录片，看到了竹升面的制作过程，看他们蹦来蹦去的感觉可欢乐了，所以我也买了2根大竹竿子，打算在家体验一下。不过和这个面呢还需要点门槛，要没个3-5年和水泥的底子还真不太好干。然后我们在家找了一圈，发现最适合加杠杆的地方就是这个烤鸭遗址，但是跳了都没超过20下，我们就给人故居拆迁了。后来我开动了一下我聪明的小脑瓜，用最简洁的办法把杠杆的一端给固定了。现在这个设备唯一的弊端就是力的作用是相互的，也就是说压面的人越欢乐，压杆的人就越痛苦。所以老话说得好啊，哪有什么岁月静好，只不过是有人替你负重前行了。然后这么压太累了，我们其实还尝试了一下豚生面，但这面团太硬了，试了几下之后差点没给后胸磨平了。我看纪录片里讲老师傅35分钟就能压10斤面，但我们却整整折腾了8个小时。接下来就可以用压面机了。我其实怀疑过这玩意儿是不是从一开始就可以代替猪肝，但人太多我也没敢声张。再一个刀头好像也买错了，这看着也不像猪生面呢，就这宽窄，这怎么看怎么像猪浆面呢？后来我寻思猪浆就猪浆吧，4个人已经凑不出一条好腿能接着猪生了，然后就准备吊汤做云吞了。这会儿我们已经累懵了，这一瓶水说干就干了。我最近买了好多这个景甜纯净水，口感甘甜顺滑，主要我特别喜欢它新一季的 slogan 热爱前行，这种一直在前进的感觉特别燃，喝完感觉还能再干3天3夜。而且它换了个新皮肤啊，希望这锦鲤能给这汤底带点好运吧，因为这面已经奔珠江去了，这云吞吧我都不好意思说，学了1个多小时包成这熊样，就我们包这玩意儿，吃云吞的和吃馄饨的看了都沉默了。历时了2天1.5夜，我们终于在2伏那天的最后10分钟压哨吃上一口热乎面条，然后在饭店还买了一份云吞面，感觉跟我们做的除了名一样，剩哪儿都不一样。但我坚持认为还是自己做的这份更好吃。不过其实挺好奇的，就是第一个人是怎么想到这种制作方式的呢？但我估计他千想万想，怎么也想不到在几千公里之外的东北，有4个大小伙子差点给他演变成了断子绝孙面。我最近特别想吃烤鸭，但是饭店动辄188一只，吃一顿就给我兜掏稀碎，所以我高价买了个商业版配方，打算在家实现烤鸭自由。配方上说烤鸭要想好吃必须得用砖炉，于是我买了2吨建材和3瓶速效回家搭炉子，但是从我搭那天开始就一直在下雨，3天下了8回，根本封不上顶。我估计等这炉子晾干投产呢，我他妈可能都穿上秋裤了。后来我和鸭子都有点等不及了，就决定路见不平绕道而行，我直接买了个烤鸭炉。然后这配方特意强调了，就一定要把气儿打匀，如果有条件的话最好用嘴吹，这样口感会更佳。我严重怀疑这话就是骗同行的，但就在我怀疑这功夫，胖已经给自己吹没劲了。为了缅怀他和这只鸭子，我们非常认真的对待了每一个步骤。终于在30多个小时的制作过程之后，我们迎来了一只俏黑的狗黑鸭，我
后来我又失败了几次，但我想通了一个事儿，就火候肯定不是3、2天能掌握的，我们应该扬长避短，我们的长项是熬啊。所以第2天8点，一人一个小板凳，准时坐着开熬。完这回再开盖，鸭子终于成了，烤得越来越好，还给邻居送2只。当然前面那几只也没白牺牲，在实现烤鸭自由的路上，还收获了一波鸭架糖自由。后来这烤鸭出炉了，我1秒也等不了了，火速给它装盘上车了。这鸭子片的滋滋冒油，真要我命啊！特别是这鸭皮，这蘸满白糖吃可太爽。不过仅有的理智还是让我们保持住了一点仪式感，一口一饼酱不流嘴，是我们对这鸭子最后的优雅了。真的，我吃这烤鸭的时候热泪盈眶的，想想我这几个月的经历啊，从美食博主干成真实博主，甚至还一度干过户外博主。我现在终于回到美食序列了，我操！整整3个月呀！你知道这3个月我是怎么过来的吗？我最近爱上了用铁锅炒菜，但是查了一下手打不粘锅的价格，便宜的不敢买，贵的还不舍得。所以在综合考虑了一番之后，我买了2块铁板，决定自己在家砸一个。然后研究了好多纪录片，看起来不太难，但是干上之后发现全是知识盲区。光点火就研究了小半天，好在晚上连线了一个铁匠老师，操着一口非常标准的山普，给我们梳理了一下目前工具、模具、手法的问题。就他讲完之后，我们变得非常有信心，所以连夜又换个地方开始搭炉子。这一天呢，忙活了20个小时，锅一下没砸上，光他妈搬就完了。然后按纪录片里讲，铁板要烧到2000度左右才可以去杂质和定型，这就是所谓的趁热打铁。这温度别说炼铁了，炼我都够了。但是我们没买到砸锅专用的铁枕子，就只能用废轮毂简单充当一下锅型的模具。所以砸了1天之后，这锅看着跟刚出土似的。然后又联系了一下老师，但老师说现有条件也就只能这样了，剩下的只能靠冷锻了。他说完之后，我彻底破防了，因为冷锻还有一个更通俗的解释，就是拿个小锤生砸。然后砸了1宿之后，简单抛了个光，这回看着顺眼多了。接下来就是著名的36000锤了。完，我们寻思先找个地方蹭会空调，没想到变成了大型社死现场。认识我们的跟看猴似的，苦苦照相；不认识还以为我们要砸店呢。然后在那干坐着，实在太尴尬了，就随手买了几个冰激凌，结果发现意外的好吃。本来挺 emo 的，吃完马上来电了，甚至觉得抡大锤都有劲儿了。然后回砸鱼鳞纹的时候，从天亮砸到天黑，砸完感觉胳膊都没知觉了，但是就是手艺太差了，这纹路不太像鱼鳞，都有点像狗啃的。然后连夜开了个锅，又火速煎了个鸡蛋。这个锅在经历了将近10万次的捶打之后，终于不负众望的变成了一个嘎嘎粘的大粘锅。我吐了我。后来发现是开锅的问题，就耐着心了又重新开了一遍，然后没放油打了个鸡蛋试试，这回它终于变成了一个超级不粘的不粘锅。忙活了3天3夜，一共没睡上10个小时，这锅现在比我命都金贵。然后做了一碗富含铁离子的茄卤凉面，还买了几个好吃的冰激凌。这个夏天呢，有这3样我可太满足了。那么至此呢，人生3大苦啊，我们已经有幸体验到其中2样了。如果有一天我的 IP 定位变成了江浙一带，那大伙就消停在家等视频吧。趁现在还能喘气儿，我一定找机会体验一下撑船的乐趣。我最近被秋刀鱼种草了切片饼干，他做的实在太好了，给我看燃了。我寻思我也试试，但是作为哈数烘焙，头一次没敢挑战太难的，我先看看能不能把我头像做出来。这刚开始调色和和面就给我难住了，这2个我鱼爹甚至都不愿意在视频里提一句的环节，我们干了4、5个小时。后来算每条线长度的时候，我彻底崩溃了，居然还要算椭圆的周长，这种东西我上学的时候就没会过，就更别说现在了。我只能感慨呀，天道有轮回，苍天饶过谁。我怎么也想不到，我都快上班10年了，死去的数学居然开始攻击我，孽缘呐！干了1天1宿，我们刚干完下半部分。前期最大的工作量就是削和抠，跟个修表的似的在那盯着，眼睛都对不上焦了。然后最难的其实都在上半张脸呢，就每一个有颜色相撞的地方，意味着上下左右都要分割成一个独立单元。这一下子彻底把我 CPU 算炸了，尤其是眼珠里那俩白内障，最细的那个小白点，它的直径只有1毫米。我算这个分割点的时候非常绝望，甚至都开始谴责自己。我就觉着长个嘴，能吃能喝能喘气就得了呗，我给五官长那么全，是不是有点太贪了？后来我实在太绝望了，我先冷静冷静，收拾收拾屋。然后我们又搭了1天1宿，终于在第2天夜里的时候把我这张脸封顶。目测这个发际线有点高，但我寻思高就高吧，都干40多个小时了，有线就不错了，还要啥自行车呀？等到切的时候，我们实在太紧张了，感觉心都突突。但切开之后发现果然没什么惊喜，不能说是一模一样，但也可以说是毫不相干。虽然做之前的时候想过会翻车，但毕竟干了2天2夜，真翻了还是挺遗憾的。我现在的状态呀，就跟这饼干小人是一样的，头发也熬白了，小脸也蜡黄了，眼睛里都没有光了。
甚至还噙着一点泪花。